半夜居然登上了无限列车，在这里他遇到了号称为岩柱的信兽狼。半夜肚子不合时宜的响了起来，信兽狼见状立即掏出了自己的寿司，想分给半夜食用。半夜嚼了几口，好吃到灵魂都升华，希望能对你的口味。被美食俘虏的班爷居然罕见的笑脸相迎，对这美味赞不绝口。信兽狼表示看班爷气质不凡，想结交班爷这位朋友。班爷居然玩味的答应了他的请求。住监我也有除你之外的朋友。两人缓缓睡去，不知过了多久，他们来到了一处平原。突然一辆疾驰的列车朝两人开来，一瞬间列车散架，原来是被班爷一拳揍飞。班爷突然瞪大双目，自己的朋友信兽狼居然被不知名的人重伤。班爷震怒，给了自己好吃的人居然就被你这么伤害，就让你这蝼蚁见识下另一个世界的顶级力量。一窝座在班爷身上感受到了强者的气息，他极度兴奋，一记重拳就是轰在班爷身上。可怜的一窝左不知道还有虚左能呼这种东西，半夜面无表情说道，该我了蝼蚁。谁知这句话居然让一窝左更加兴奋，他往树林跑去。半夜一记树界怪诞就紧紧抓住了一窝左，等待他的是半夜引以为傲的火遁豪火灭却。一窝座的惨叫声响破天际，然而这还没完，半夜照出完整体的虚左能呼，一记强有力的斩击就结束了一窝座。这个世界，谁能借我全力一击？